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朝哥。今天用西兰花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美食。这种做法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没有这样做过。如果按照我这个方法做一盘的话，下酒下饭都非常的好吃。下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我的制作方法吧。首先，我们把西兰花切成小朵以后，像这样子就可以。西兰花是一道非常有营养的蔬菜。春天来了，我们要多吃点西兰花，然后我们要把西兰花给它清洗一下，加入一勺普通的面粉，再加入一勺食用盐，用双手把西兰花给它抓拌一下，抓拌均匀。因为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把西兰花里面的虫卵和灰尘给它吸附出来，而食用盐也有杀菌消毒的作用。倒入清水，我们要把西兰花给它清洗一下。其实我们买回来的西兰花是非常的脏的，如果不用清水多给它清洗几遍的话，很难清洗干净。西兰花花朵里面有很多的虫卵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给它浸泡一下，浸泡几分钟。然后我们下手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，清洗过以后，我们控水捞出来，再放到另外一个大碗里面，再倒入清水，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。把西兰花清洗个2到3遍，差不多我们就可以清洗干净了。西兰花像这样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来，直接把它放到案板上。接下来我们用刀把西兰花给它切成小朵。西兰花大家都喜欢吃，但好多人都是炒着吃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道凉拌西兰花的正确做法，按照我这个方法做出来比炒的要好吃多了。西兰花切好以后，把它装入大点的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往西兰花里面加入一点食用油，我们用食用油把西兰花给它腌制一下，这就是脆嫩的关键，这也是饭店不外传的一个小技巧。食用油加进来以后，下手给它多抓拌一会儿，抓拌均匀，让西兰花都裹满着薄薄的食用油，像这样腌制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个胡萝卜，把胡萝卜的外皮全部给它刮干净。刮干净以后，斜刀把它切成小段。切好以后，再改刀把它切成薄片。这里的片我们稍微的切薄一点，如果切得太厚的话就不好吃，而且不容易熟。片切好以后，我们装入碗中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准备一些白玉菇，把根部切掉一点之后，再切成小段。切好以后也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把木耳放到小碗里面，加入1小勺食用盐，倒满温水，我们要把木耳给它浸泡一下，下手给它抓拌一下，浸泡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准备一些大蒜，给它切成蒜片，大蒜我们要多切一点，然后再改刀剁成蒜末，要剁细一点哦。蒜末全部剁好以后，装入碗中备用。准备一块生姜，去皮以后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姜丝，最后我们把它切成姜末就可以了。姜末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。喜欢吃辣的，再切几个小米椒，把它切成小圈。小米椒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，再准备一把小葱，直接把它切成葱花。葱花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。接下来往里面加入1勺白芝麻，再加入一点花椒，再把烧好的热油激发出配料的香味，再加入1勺食用盐，少量的鸡精，1勺生抽，再加入一点芝麻香油
1小勺白糖，来1勺胡椒粉，然后用勺子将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。一个万能的料汁就像我们这样调好了，不管是沾馒头还是沾包子都非常的好吃的。搅拌均匀以后先放一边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木耳差不多也浸泡好了，因为木耳也是非常的脏的，里面有泥沙，所以我们要给它清洗一下，抓拌均匀。抓拌均匀以后困水捞出来，再放到另外一个大碗里面，然后我们再倒入清水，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。我们要把木耳清洗个2到3遍左右，把木耳完全清洗干净就差不多了。捞出来以后倒入碗中备用。把锅中的水烧开，加入1勺食用盐入个底味，再滴几滴食用油，把西兰花放到锅里给它焯水。主要是我们要把西兰花给它煮个2到3分钟左右，把西兰花完全给它煮熟煮透。煮1分半钟之后，把胡萝卜片加进来，再把木耳也给它加进来，让它一起给它煮一下，把所有的食材全部给它煮熟。所以我们这里焯水的时间要久一点。然后我们把白玉菇也给它焯水，全部给它焯水1分钟到2分钟左右，差不多我们的食材就全部熟了。困水捞出来，把它过下凉水，这样吃起来也比较清脆。全部放进来以后过凉，我们用漏勺把它困水捞出来。捞出来以后放到一个大点的碗中，接下来把调好的料汁也加入进来，再下手给它多抓拌一会儿，抓拌均匀。把所有的凉菜给它抓拌一下，抓拌均匀，这样做出来的凉拌西兰花就非常的美味了，特别的好吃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你都看到这里啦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呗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与鼓励。全部抓拌均匀以后，像这样子就非常的美味了。然后把它装入碟子里面就可以开吃了。一道鲜香美味又好吃的凉拌西兰花我们就这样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不管是下酒下饭都非常的好吃的，吃起来清脆爽口又特别的入味。饭店里面一盘至少要卖个38块，自己在家做的成本也不到8块钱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都喜欢这个做法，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留言哦，点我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的家常美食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